笨鸟先飞。鸟妈妈有好多个孩子，孩子们都很聪明，只有最小的鸟弟弟很笨，大家都叫他小笨笨。鸟妈妈和哥哥、姐姐们都对小笨笨很好，什么事都帮着他做。可是笨笨什么事都想自己去做。你们不要帮我，你们总是帮我，我就什么事也不会做了。只有自己学，才能学会。鸟妈妈想，对呀，到了学飞时，大家在帮他，也不能帮他飞，他总得自己飞呀。从那以后，很多事，鸟妈妈不再帮笨笨做，也不叫哥哥、姐姐帮他做。慢慢的，笨笨自己学会了做很多事。要学飞了，飞是很难学的，飞不好，会从天上摔下来，很痛很痛。笨笨能学会吗？鸟妈妈心里很着急。妈妈放心，我会多多的练习飞，我不怕摔，也不怕痛，我一定能学会的，请妈妈放心。笨笨说。从那以后，每天早上，笨笨都是最早一个起来。哥哥、姐姐还在睡觉，做梦时，妈妈就带着他一起练飞了。天天练，天天练，不知摔下来多少回，笨笨没有哭，没有喊，他很勇敢。鸟妈妈心里很高兴，笨笨一定能学会，还能飞得很好。真的，到了鸟妈妈叫大家一起飞的那天，小笨笨飞得最快，飞得最好，飞得最漂亮。笨笨笑了，妈妈笑了，哥哥、姐姐也笑了。